下跳舞和在陆地上是完全的两种状态，因为我们在水下有浮力有阻力，但是你在水下可以做出很多在陆地上做不到的动作，比如说一些滚翻呢，然后一些大角度的倾斜，就是可以感觉到身体随着那个水流在动，就觉得很有趣很自由，然后特别新鲜，就跟以前完全不一样。在控制鱼线的时候就不是特别的适应，那个鱼线哪怕它绑了个死结在某一个位置，但是在拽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它是会移位的，所以你还得用手啊，或者说用一些巧劲去控制，去控制你的身体的方向。还有就是我们自己其实编了一个比较高难度的动作，就是倒立的旋转，但是因为在水下衣服就是一转它就全部都绕在一起了，缠绕住了，所以根本没有办法就是呈现一个很美很神灵的状态，所以最后试了五六次都不行就放弃了。没有经济效益，没有社会效益，就好像我在哗众取宠，像我在博眼球，或者说我在作死，就我听到了很多各式各样的声音，但我就觉得说可能我在其他的地方没有办法做得到这么自如，但是这一块是能够让我觉得很开心，就是有自我认同感的一件事情。